帮你找 size， 然后结果你看看肚子，有人从网络上买。对啊。你说不合适，鼻子摸一摸，对，就算了。对。对啊。那这很辛苦啊，除非你是自己做生意，不然大家通常是没有感到自己。对啊，一定的。没有热水。有。再加。我跟他说不要热。好。是哪一家？我都吃中立。好 ，OK。我都吃中立。中立在哪里？前面一点点。前面那一家，永川跟新民不是连在一起？对。前面还有一家。是啊。店面比较小一点。比较小家。嗯。他没有什么实习。这样汤面要多少钱？80。那个都没差多少啊。大家都一样。哎啦。大家都一样。那不会误差，不会差很多。面都一样，差在汤口的。那我觉得永川跟那个就是真的死咸，我没有喝酒，真的吃不下去。那这家的汤我至少可以喝。为什么喝酒，所谓就是喝所谓解酒汤要吃这么咸？什么关系？是什么原理？其实不是原理啊，是你就是你喝完酒之后，你会想要吃重味的东西，去压，压那个酒气。哦，是这样子。对对对，也可以喝清鸡汤啊，也是可以啊。但是就是一般的人，就是酒喝下去，因为你的味觉会变得比较迟缓。那重口味的东西就简单讲啊，没喝酒你可能吃不下去，酒喝下去之后，因为有点麻痹了，对，啊你吃就会刚刚好。就是正常你会就变成吃没有味，对。可是重味的话，你就会变得才感受到味道，它会有点麻痹味觉。我最近就开始叫转了，大家是喝酒，酒喝成这样，东西越吃越重，越吃越重口味。我本来跟人家颠倒，我是酒喝下去吃，东西越吃越清淡。但是我自己知道是因为我还在醉的时候是吃不下任何东西。哦。那酒醒了，你一下吃太重口味的，胃会受不了。就会吃，我就慢慢习惯去吃比较清淡。喂，许仙，我这边空气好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没问题。可以啊，我们也是可以啊。可以吗？中午过来拿吗？好啊 ，OK。有。OK， 拜拜。怎样？要东西要？啊？没有，你说的。谁？明天哪是礼拜一吧？因为像我老实讲的话，我都是挑打折款，我看到喜欢的，原价款的，老实讲我就买，我不会买，因为原价款我今天去试穿就好了。对啊。但结果是这2天，刚刚去搜狗，你拿嘛嘞，那实在有不多了。因为快没了，明天最后一天啊。不到16号。延一天。哦，因为有一天台风天。那明天上班啊。
该涨的。只有搜狗跟美豪在放假，其他都上班啊。我这两天就一直都是毛毛大雨，毛毛大雨，有人下大雨的风啊。看这要怎么处理。因为黄敬明自己有爆料说，他其实是有建议市府按照规定放，但是市府还是要放。因为桃园卡新屋观音跟复兴乡。对啊。我记得以前我们小时候，你们应该也懂事的。以前桃园没放假，但常常会听到复兴乡放假。哦，对啊。但之前桃园放都是没风没雨。对啊。很久之前那时候桃风有一次就很夸张，真的就是没风没雨，然后还有点太阳啊，然后大家都出来玩啊，然后那天我们被超死掉。我一天等于是本来是隔天要交货的，结果那一天把店有货卖到妈会卖的东西啊，不会卖的。我只能说有好有坏啦，有好有坏啦。那电影院业者妈的也是笑哈哈，开心的要死，对不对？赚钱，百货公司都嘛有人。就让我讲，台风假其实就我们比起来，对我是最好的。我会觉得说这个不能说就是说放就放，像南部现在就有点夸张，是变得靠放假在骗选票那种感觉，什么都放。宜兰最冷啊，淹成这样子，他也没有放啊。因为这个讲实在话啦，我们是有在外面跟人家做生意，有在接触，这样子其实真的会把台湾的竞争力弄得变差。我今天波马是刚好广告看到，他就是主打那个，就是 F1 车队，然后点进去看，哇，廉价我就懒懒，就他突然跳一个东西出来说2件几折，3件几折，这个有新闻。不然那个价钱，原价不便宜。这个法律来讲，都3、4千块啊。是。对啊，都3、4千块，我买不下去了。但是打折就可以考虑了。打折是可以的。对啊。你是觉得还不够折？可是接下来没有那个啦。我记得双11好像是年底最大的那个啦。没有浩哥，如果你有办法去国外网站买的话，国外网站是11月20几号28，它会有那个，圣诞节不是那个黑色星期五，它就没有。其实浩哥，黑色星期五就是为了圣诞节，就是因应圣诞节他们的那个购物，而且会有个尴尬问题是，其实因为就是怕寄回来麻烦。对啊，你就要很熟。我这一次不是那裤子是那边寄过来，新加坡寄过来的。就等那个半鞋子早就出货了。对，那没办法。可是其实现在很熟的人都是这样操作了。然后国外网站又会比较便宜一点。
用 VPN。对啊，要跳板。可以直接跳过去，用当地的方式买的，真的省很多，我知道啊。早期没锁，早期网站都没有锁，现在很多都锁了。以前其实没有，我其实是可以麻烦我朋友，可是有时候太长我不好意思。啊。他跟我说没关系，反正他也要买。没有啊，像我现在有些衣服，我都考虑要直接那个国外网站买了。然后再加上就跟这次一样的状况，我的身材比较不是标准的啦，就变成鞋子、衣服这些东西啊，我要很精准啊。对啊。像你们两个身材就算标准的。没有浩哥，其实我们买有些衣服，其实我尤其是我买裤子，我不太好买。大腿太粗。不是因为我身高不够，然后你知道我有点肚子啊，问题我的腰我的腰可能要买到比较大号一点，你懂我意思吗？然后结果一买裤长变超长，裤长就很长。对。是最简单改的啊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要在这改，很麻烦。还好啦，我们隔壁就可以改了。改裤子其实，我觉得改裤长不是问题。没有，我也不敢给随随便便的改，我也是给他们配合认识。他连那天那个柜上的他都说，他们配合的改裤子也会换，他觉得有几家改不好，他就换了。哎，所以他们也是会挑啊，也不是说哦。都是从隔壁那家阿姨弄，阿姨超会改，她也帮我把长袖的那个 polo 衫，改成短袖的，长 T 改成短 T， 然后人家看不出来是改的。哦，很厉害。但是那个阿姨退休啦，不然我想没有。隔壁大哥就来找我们写手他弄东西很敷衍好不好？秀学号的。对啊。我有给他改过啊，你那改出来长板脚。穿鞋子没感觉，然后就是鞋子一脱掉，在那个没穿鞋的时候，你再跟我说，它很裤子一长一短，有吗？你看，真的，一长一短。这样子。然后今天我就会带2条那个毛毯，我要把它拼成一组，因为盖一条不够长。对，我要把它拼成2条。我刚刚没照刚刚讲了，我会专门去吃。没关系，阿伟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啊。我去运动。冷气我关掉了。阿哥，你慢慢吃没关系。阿伟还没好吃。我关出来了。店里变成窝子吃。我现在要去运动。OK， 期待你，拜拜。
下来我也是那边看那个背套，我是要看超准，可是摸不到东西，就不知道怎么称呼。所以我一搜寻，我家旁边就有一家，我就直接冲去。中国不是还有周年庆吗？后面你怎么没有去？中国都没有去。啊？中国都花，我不去。接下来有因为我比较内敛，所以我想盖宿舍，我不喜欢那个上面。以前我都买有的叫尾巴，就是它算很可爱，但是我喜欢它的那个就是舒服感，很舒服。对，后来就45岁了，盖小熊、盖美乐蒂不太好吧？家里啦还好，别人看不到。你说带妹你去睡啊？所以我就决定买那个宿舍。比较成熟稳重，而且也不显脏啊。好像也是哦。对啊，不然它那个，那其实中国卖的大部分都是浅色系啊，都浅色亮色啊。对。对啊，要去抹花一堆花，那适合贵妇。我们这种打工族不适合那种，我们素的就好。但是我看老主管有什么莫兰迪绿呀、应该那个搜狗里面应该也会有你喜欢的吧？就是就像我讲的，人这么多我不远。第一个停车麻烦，第二个人多我就懒，因为那个要逛。哦，对啊。对啊，我就懒得逛。医生防护我讲多久？对啊。我去哪里去？一个人就觉得干啊，可以用就用，随便。拜拜，行慢一点啊。刚好最近又都没带妹回家睡觉，所以就没有买床的冲动。嘿嘿。我在想，如果真的到时候要开刀，他要开刀住院的话，我应该会把记录层先打开来。啊？我说如果礼拜一检查完要开刀的话，现在不是很多都免开刀吗？我那痔疮要开啊。不是，我看很早就不用开，还是比较严重的，还是比较深。比较严重啊。哦。对啊。医生讲了，可是我现在几乎没熬夜，也不会出血啊。那没办法，去给医生看完。还是弄一弄比较好。对啊。哪天复发？对啊。不是复发那是其次，总复发那个没办法，那本来就是会复发的。但是就会像我昨天一样啊，做一做突然觉得湿湿的，就很担心。尴尬。对啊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我有一阵子都穿深色牛仔裤，就是因为屁股的关系啊。哦，我是比较没有注意到那么多。最近比较闲就算了，花点时间把它就都弄好了。去照完胃镜、肠镜，最近就比较没有胃食道逆流。嗯哼。觉也好睡，然后起来的时候也不会胃不舒服。药好多颗哦。嘿嘿。
啊？蚊子啊？哦，当然，浩哥，我们这里很多蚊子哦。没办法，你们开开关关呀。啊，不行，没办法，现在就这样。你们这边要比较优先处理的是小果蝇啊，蚊子我觉得还好。不知道哎，一直以来都很多。没有啦，我建议你们说垃圾桶要加盖啊。哦。然后每天下班前把垃圾就。可是我们现在大部分都直接丢了吧？对啊。现在没有了吧？现在没有啊，但是有时候我弄到这里面还是没有啦，然后没有盖子啊，没有。对了，主要是我们没用盖子啊。没有盖子，你看我店里我旁边废墟呢，可是我店里小果蝇很少，几乎没有啊。奇怪，我也不知道。所以我们现在吃的我都每天丢了。因为以前大嫂他们说就有啦。以前就对，我知道以前就有啊，我以前在楼下吃饭就有了。对啊。我怀疑是浩哥，我怀疑是那个啦。我们前面那个臭水沟，那个水沟，我觉得我觉得那影响很大。你的居住环境也没有弄好。嗯。为什么我讲我家就好了？我常走的地方干干净净，我不常走的地方灰尘很多。可是我因为有一阵子比较不会在家里吃饭，家里不会有果蝇，然后重点来了，我只是我在家吃东西，然后忘记收下去，2、3天后靠腰嘞，我那书房就有果蝇。哦。虽然说只有1只而已，但是看到就很阿杂。不知道哎，像我家也会，可是我家是，我房间也是会，就是会少，可是就是我就不带东西吃，可是就是不知道他妈哪来的果蝇，因为我爸退休，每天都在家。没有啊，果蝇会，很奇怪。它会钻啊。对啊。那就这样讲嘛，它可能吃肥的是最早有味道的吃东西的地方，它舒适的地方是找你房间嘛。对啊，我房间是可能比较温暖的。对啊。因为台湾天气毕竟潮湿嘛，就很适合这些蚊虫的滋长。好，吃饱了，先走咯。OK。门有打开哦。我知道。那我家阿白就常给我念啊，我说拜托，你那垃圾桶，垃圾袋没有多少钱，每天那个啊，他有时候看垃圾一点点，然后就想说他不要丢。哦。他问他又吃东西，他没有另外就是把包起。可是我去店里那时候一打开，靠，要臭死。但是阿白本来就没那么注重这个东西，在乎注重这一块。谢啦。OK， 拜。
借一下斜口钳。好，那没关系，只是我不知道它放哪里，要不要看一下？我刚刚看它是这样的，有看到了。有什么掉了吗？应该还有吧。斜口跟尖嘴借我，没有是那个量电压的那个，8到4。